刚刚我们学会了向量，那我们现在呢，让它再做一些比较有趣的运动，那就是我们再给了个加速度。好，那当然给加速度之后呢，我之前做了一些小手脚，我们先把这两个先注解起来好了，注解起来，这样子呢，这个加速度是往下的，那加速度往下呢，其实就是怎样，就是愤怒鸟的轨迹，就是抛物线。好，如果今天呢，加速度它其实是往中间呢，那到底会变成如何呢？好，很神奇，变成是一个椭圆。好，不过这个并不是那个万有引力的圆周运动，因为它没有距离平方成反比的关系。好，不过我们这集的重点呢，是怎样呢？是重点，我怎么知道有这两个函数可以用呢？好，那其实呢，就是怎样，就是要去查阅文件。好，在下面呢有很多文件可以查。好，你就可以看到下面这里就是有 pvector 就是它的一个向量的功能。好，点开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，哎，这里有很多很多的东西。好，例如说 MULT 到底在做什么呢？你这样点下去呢，你就可以看到，哦，它的一些说明。好，善用文件的查询呢，就可以让你，哦，学得越来越多，不用靠老师就可以了解非常多的东西。